阳光像金色的稻米，可今天这阳光却照不亮米娜心头那团阴云。她的大女儿阿扎达仿佛在现实中蒸发了一般，杳无音讯。米娜带着几个孩子冒着风沙去探望女儿，心里早已编排好一句句温柔的问候。但当门吱呀一声打开，映入眼帘的却是一张陌生人的脸。那个男人站在门口，仿佛看了一群外星人。米娜也愣住了，脑海里仿佛响起了福尔摩斯的音乐。事情并不简单，卡蒂尔和阿扎达去了哪里？是家庭纷争，还是另有隐情？没人知道。但作为一个3娃1奶1羊的母亲，米娜不能停，她得继续把生活过得像书法课上认真写的那一笔，哪怕手抖也不能出格。早餐战火早早打响，今天的早饭是经典3件套：煎鸡蛋、黄瓜片、西红柿，再外加一块比黄金还稀罕的奶酪。小哈米德的眼神直勾勾盯着奶酪，眼神像猫看到老鼠，嘴里念叨：妈妈，我只吃奶酪，其他我都不要。这让米娜回想起她小时候在乡下抢糖果的日子，一个小孩可以为一颗糖斗得比联合国还激烈。她无奈笑笑，把奶酪掰了一小块递过去。没办法，家里除了奶酪，还有很多事更难消化。吃完饭，帕里亚在客厅练走路，他用2个枕头当助行器，走得一摇一摆，如同拿破仑出上战场，既勇敢又不稳定。而米娜的战场在后院，羊圈、大鹅池塘，还有那堆堆送来的干草。有人说我养的羊瘦得像干毛巾，他一边铲草一边嘀咕，可这些是伊朗高原白山羊，本来就纤细灵巧，就像日本忍者，天生不靠体型吓人。他还补充，哪怕喝奶粉，他也长不胖。这不是喂得不好，是基因对人类的嘲讽。大鹅的泳池已经成了泥塘，他捋起袖子清洗池水，嘴里还唱着小曲，仿佛对生活提出温柔的抗议。突然来了一位带着卷尺的男人，自称是市政派来的技术员，要在他家墙上开个孔，理由是房屋通风改善工程。通风？米娜歪了歪头，心想，这听起来像是冷战时期苏联给民房加装监听器的套路，但他没多问。母亲的直觉告诉他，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反正下午不一定在家，就让他在门口等等吧。技术员神情严肃，用尺子比来比去，最终决定在橱柜上方开孔，避开燃气和灶台。米娜点头，却忍不住吐槽，我这房子是住的，不是进行太空改造的。帕里亚咳嗽越来越厉害，米娜怀疑他喉咙发炎，于是拉着3个孩子去了城里的诊所。医生听完他的描述，皱着眉问，吃药了吗？没有，他都还撑得住。医生瞪大眼睛，像是听到有人用可乐给花浇水一样，那得打针了。米娜叹口气，这情节他熟。前几年他生病也是能扛则扛，家里每1分钱都得掰成2半花，就连看牙这种奢侈品，他的孩子们都像怕见鬼一样抗拒。阿扎达补牙那次哭得像被抢了玩具，他回忆道，
全城的猫都以为发生了地震。就在昨天，米娜终于放下农活，跟着皮亚师傅一家去外地小旅行。皮亚是他家邻居，也像是命运安排的守护者。了解到米娜近期状态低迷，他和妻子特意邀请米娜同行。这对夫妻什么都安排好了，路线、食物、孩子的哄睡。米娜说，我像只打工多年的骆驼，终于被放去草原喘口气。那是他人生第一次离家这么远。山峦叠嶂，阳光透过枝叶，孩子们欢笑跳跃。他终于在那片陌生的远方感受到了自由的空气。他感慨，这一路不只是路途的距离，更是我和绝望之间拉开的距离。阿扎达还没找到，谜团未解，但生活总要继续。而米娜和她的孩子们就像黎明前第一缕阳光，不被黑夜吓倒，照亮彼此。